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麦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非常抱歉的是，我们上礼拜断更一周，其实是因为上上礼拜我去这个台北音响展，那回来之后，其实我的喉咙是严重的发炎，所以上个礼拜我基本上没有声音。那直到今天才好一些哦。好，那我们之前有开箱这个 Sony Bravia 7的影片，那有很多的观众朋友在底下敲碗说，哎，要赶快开箱这个 Sony Bravia 9啊，因为今年不管是从广告文宣啊，或者从很多 YouTuber 的开箱啊，都讲说这个 Bravia 9是史上最强的 Mini LED 电视，甚至有人分享说它的一个画面表现甚至可以打败这个 OLED 电视，取代 OLED 电视。那所以呢，今天呢，我就要来开箱在我右手后方的这个 Sony Bravia 9 85寸的，那以及呢分享就是我对于这个Bravia 9它跟前代这个 X9L 画面表现的差异，以及呢今年为什么 Bravia 9它能够表现出与众不同画质，它的这个秘密到底在哪里，以及呢我对于这个是否 Mini LED 电视就会取代 OLED 这个话题我的一个看法。那首先的确 Sony 他们在今年的新品发布会上面，他并没有延续前一年这个 A95L QD OLED 去推出一款对应的旗舰 OLED 产品，那反而看起来在这个 Bravia 7跟 Bravia 9两台 Mini LED 电视上去获得比较多的资源跟关注。那首先我们不免俗的还是要来介绍一下Bravia 9它的一个尺寸以及外观啦。今年的 Bravia 9它有着65寸、75寸还有85寸三种尺寸。那特别一提就是说，今年85寸的这个 Bravia 9，其实它的开盘价格啊，比起去年的 X9L 来讲，我记得是又更低了一些些的。所以最近这两三年的趋势就是说，我觉得啊，在75寸以上的这个大尺寸，他们的价格是越来越往下降的。那作为消费者的观众朋友，你们当然就是更有福气了，因为相对来讲，你现在要买大电视的话，你用相对低的一个预算，你就能获得一个更好的画面表现了。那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Bravia 9它的外观。基本上 Bravia 9的外观呢、啊，它跟前一代 X9L 是9×9相同的，因为一个金属的边框，那后方呢就是用这种菱格纹的造型。然后呢，整个操作界面 Google TV 呢，今年的 Bravia 9是有变得我觉得更简洁一点的，但是整个操作的逻辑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变的。那 HDMI 的输入孔就是延续 Sony 的老传统，就是四个 HDMI 输入，但你只有两个 4K120 帧的接口。那大多数的人他有其中一个接口会拿来接他的 Soundbar， 所以呢，最终变成你只有一个接口可以接你的一个次世代高规格的游戏主机哦。那我必须要讲到说，这其实是有点可惜的这样子。好，那接着观众朋友就会讲说，哎，那你说外观也没有变，然后大家看这个 Sony 的Bravia 9的介绍的官网，好像什么演算法也跟去年差不多，那甚至连核心的这个 XR 晶片也是沿用，那为什么这个Bravia 9它看起来会与众不同呢？又有那么多人说，哎，它看起来是非常厉害的。那这边就要提到说，就是现在 Mini LED 电视每年的一个做法，就是我们现在的高端电视啊，他们每年要怎么样去做进步？其实他们想法很简单嘛，我电视想要更亮，那我就在这个同样面积大小的电视，我去加入更多的 Mini LED 的灯泡。假设我现在这个75寸的电视是用了100颗灯泡，我明年就给它用个1000颗这个 Mini LED 的灯珠，当然实际上是远超过这个数字了。那这样子呢，我的电视每年这样亮度不就得到提升了吗？好，但是你在亮度提升的时候，你其实会遇到两个比较严重的问题哦，那就是所谓的光晕表现跟这个暗部的一个表现，这两个是会受到影响的。什么意思？你就想成一台车，当它马力很强大的时候，它装了火箭的引擎，那它整个过弯的控制跟这个避震的调整、乘客的舒适性，这个是也是更难去做调教的。所以呢，我们电视在做越来越亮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去加强这个光晕的控制以及这个暗部的表现呢？这个时候呢，就有人想法很简单啦，我就把我的分区控光的数量也相对应的去做加多，不就是整个解决了吗？以前我100颗灯珠、1000颗灯珠，假设我有50个分区，那我现在1000个灯珠，我去给它做到1000个这个分区控光的数量，
这样子我每一个灯珠都可以去控制它的亮暗表现，这不就是跟 OLED 一样的完美了吗？就是每一个这个灯珠都可以亮暗的自主的去做控制。但这个事情呢，好像很合理，很简单，就大力出奇迹嘛，我加入更多的这个分区数量。但实际的执行它是有一个难度的，为什么呢？因为首先你要加入更多的这个分区的数量啊，那你就要加入更多的这个控光的晶片。你加入越来越多的晶片，其实你的成本就上升了嘛。你一台电视总不可能说原本这台要价是20万电视，我也加强它的光晕跟暗部表现，我让它卖100万，那这样消费者是不买单的。那第二个事情就是说，你这整个晶片变多了之后，其实你的运算量就更大了。运算量更大就带来一个事情，就是你产生的这个废热也就会更多。那热能累积的更多呢，你要嘛你就是要做这个散热结构嘛。那你散热结构如果做得很庞大的话，像现在大家对于电视的要求是要越薄越好，那你做太大，那客人自然也是不买单的。那如果你不把它就是你散热做得差的话，那你的这个里面累积的温度很高，那会让你这台电视的寿命有可能会更短一些，那故障率也会提高。所以这个也是要考量的。那第三个就是说，你的晶片越来越多，运算量越来越大，那你废热多，相对来讲你也比较耗电。那可能有人会觉得说，耗电这个事情好像不怎么重要。但其实你现在在某些国家，或者是像欧盟，它的一个能耗的进出口的标准是越来越严格的。所以他们那时候有在讨论说，像某些品牌高阶的大尺寸的 mini LED 电视，以现在能耗的标准来讲，在未来的几年，它有可能是不能进口，就是进口到欧盟里面去的。所以这个事情呢，就是能耗的省电的表现，它在某些地方会成为一个算是进出口法律上的一个议题。那好，那我们讲完了这个 mini LED 电视他们遇到的一个你增加亮度的同时，那你又要去控制你这个光晕表现嘛，那你会遇到一些实际上的困难。那 Sony 它是怎么去解决的呢？其实今年 Bravia 9它的一个画质提升的秘诀就在于它背后背光模组里面一个小小的背光的驱动的 IC。今年的 Sony 它讲说它背后的这个背光模组，它这个晶片是它自研的，那它有着一个22比特的灰阶表现的能力，那透过这个10比特的电流输出以及12比特的 PWM 的这个调光，它去做到这个22比特的灰阶亮度的表现。那这边可能有些人听不懂这是什么意思，简单来讲就是说Sony 它这个背光模组啊，它从暗到亮还有2的22次方的阶级可以去做表现。所以简单来说，它比一般的电视啊，暗到亮它可以表现得更细腻的阶级。那我在想，这也是为什么今年的 Bravia 9其实它看起来的确它的一些物体的细节啊，然后整个画面的这种立体感也跟以往的 Sony 电视是不一样的。那当然 Sony 它也很喜欢去做一个实际的表演，让大家看说你这个22比特的一个灰阶的表现，那实际上看起来是怎么样的一个感觉哦。所以他们就拿出他们今年经典的一个一幕，就是说他会用一台 Sony 的这个 Bravia 9的背光模组，那他去播放一个影片的素材，那他也会拿一款旧款的电视，也是用这个背光模组去做播放。那你会看到说，今年的这个Sony 的这个 Bravia 9啊，它的尽管只有亮跟暗的这种画面，但是它看起来这个物体的线条呢，就是更清晰了这样子。好，那讲了这么多，这时候可能观众朋友就会有疑惑，就是说，你这个 Sony 的背光晶片做到这个2的22次方22比特，那但是你现在很多的 HDR 影像，它讲的都是什么8比特啊，就10比特啊，12比特，那你这个背光的22比特跟这个影像的10比特来讲，你比它规格多做了那么多，那不是浪费也用不到嘛？这样子。好，那这边要跟大家来一个稍微有点复杂的解释了，这样子。就你现在看到的这个8比特、10比特、12比特、22比特啊，它是表现一个数值嘛，但是数值在不同的场景之下，它有不同的意义。首先呢，如果要讲这个 HDR 的一个比特数代表什么意义的话，我们要从 HDR 这个整个的背景来稍微说明一下。简单来讲，在以前电视没有那么亮的时候，我们的影像标准是遵循了一个叫做 SDR 的规范。那其实它的英文缩写就是 Standard Dynamic Range， 就
就是一个标准的动态范围。那当然现在的电视已经突破了以前那个 SDR 时代的一个亮度的极限了，现在电视是非常亮的，所以呢杜比实验室呢它以这个一万尼特来做一个亮度的天花板，它去制定了一个新一代的叫做 HDR 的影像标准，就是这 High Dynamic Range， 就是高动态范围嘛。那这边呢其实呢杜比他是找了非常多的人来测试的，就是他怎么得出这个一万尼特的天花板的，因为他找了很多人来试看这个电视的萤幕嘛，那最后他得出一个结论，就是说以一万尼特来当天花板啊，其实对大部分人来讲就已经是极限，就非常足够了这样子。那要另外一提的就是说这个人眼对于这个亮度的感受其实并不像相机或电脑一样是线性的。什么意思？假如说你现在看到这么讲好了，如果是相机的话，他看到一尼特可能感受亮度是一尼特，他看到五十尼特他的感受亮度是五十尼特，看到一百尼特感受亮度是一百尼特。但是人眼呢并不是这样子，也许你看到一尼特你的感受亮度是一尼特，但你看到五十尼特你的亮度感受就已经接近于相机的75尼特了这样子。所以呢杜比呢他为了就是让影像呢能更符合我们人眼所看到一个真实的状况，所以他又特别去制定了一个叫做 PQ 的转换函数，这个叫做一个量化感知的转换函数。那我觉得这也能非常好理解，就是说你想想看啊，我们人啊经过一个时代的演化之后，以前的人呢他们都在丛林里面，那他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他是要非常小心的，因为非常多周围非常多的猛兽环视在旁边，随时都要把这个人类吃掉。那所以呢人类在晚上的时候，假如说你看到这个草丛里面突然有很多双眼睛的反光，那你就知道说哎呀大事不妙了，这个可能很多的猎豹啊很多的野兽就准备来吃我们，就是说起身反抗或逃跑。那对于这个你在晚上你在黑暗中你对亮度变化很不敏感的人啊，那你就被这个野兽吃掉了吧。所以存活下来的人类，你在对于暗部的这种亮度的表现你是非常敏感的。但是呢如果是大白天的话，反正白天的话都很亮嘛，那你也不用特别去关注什么周围的环境，因为反正有野兽你一下就看到了这样子。所以简单来说，人眼啊对于暗部的时候，在很暗的时候那亮度只要稍微的变化你就会马上的有警觉性，但是在过了某一个亮度之后你的这个亮度的感受是迟钝的。所以呢当然你的相机来讲它就是你给它1它就是 1, 给它2就是 2, 你给它3就是 3, 它的感受是完全是线性的。所以杜比它制定了这个 PQ 函数去做转换。好啦，那这时候观众朋友就说，那讲那么多这跟那个影像的比特数啊那个背光的比特数到底有什么关系？所以呢我们常常讲说 HDR 的影像它是一个10比特的一个灰阶，或者它是一个12比特的一个灰阶表现，其实在讲说它是在这个 PQ 的函数上面它去做假如说2的12次方的取样。那我们的亮度的这个 Sony 它的背光模组啊，这个2的22比特其实它是线性的，跟这个 PQ 函数，这个 PQ 函数它不是线性的，如果你从图片上来看它是一个曲线。所以简单来说你为了要呈现这个PQ 函数上面各种对应的一个尼特数，你的背光模组啊其实它是要做到一个更大的比特数，更大的一个亮度的变化，因为你机器的表现就是非常线性的，你给它一个能量它就展现一尼特，给它两份能量展现 二尼特这样子。所以当然这听起来很数学很学术很老口，但你只要记得一个事情，就是说简单来讲我们现在这个背光模组的这个22比特的一个亮度的灰阶的变化其实是有意义的，那一般的电视大概会落在我记得是12到16比特之间吧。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个Sony他们今年一直在讲说我这个背光模组做的特别厉害，我会让你看到各种不一样的景象。当然我必须要再强调一点，就是说以目前来讲这个一万尼特的标准是所有的显示器都民用的都达不到的嘛这样子。所以我们电视在播放 HDR 影像的时候它还有另外一套算法，会变成说会根据每一台电视，假如说你是三星牌的，你是 LG 牌，你是 Sony 牌的，我在工程师在设计的时候我这个HDR 的讯号对应到我的电视，我当然播不到一万尼特，
但是我要怎么去让它对应上面的各种的 HDR 影像的这个亮度，到我电视播放的时候一样很好看，这就是每一台电视要去做的一个叫做 HDR 的 tone mapping， 叫色调的映射，叫做一个色调的对应。那这个东西呢，简单来说就是说你的讯号是怎么样，那到电视上面看起来怎么样是一回事，那中间的这个转换就是每一家的一个独门秘诀了，就不管是演算法、啊、或者工程师的爆肝也好啊，这都是一个造成你就算同一台硬体规格的电视，它不同的厂商推出、啊、看起来会不一样。所以呢，这也是 Sony 他们最自豪的地方，就是说因为他们有做这个电影级的摄影机，他们有做这个，其实他们有整个电影工业，那他们有做这个好莱坞级的导演的监视器，所以他们的一个色彩科学的底蕴，他们的家底是非常丰厚的，所以在整个画面的调整上，他们是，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常常会说，哎、欸，索尼电视好像看起来规格比较差，但是为什么它视觉上感受起来，哎、欸，其实好像并没有像规格上面讲的那么弱，其实它看起来好像也不输别人嘛，所以这也算是一个，我觉得，这么讲。很多时候呢，规格或者是一些学术的东西啊，它只是一个名词。重点是，我们的肉眼，你能不能感受到这个每一台电视，10000块的电视、30000块的电视、90000块的电视，它们之间画面的一个差异哦？如果你感觉得出来差异，其实我觉得，不管是一些广告名词也好，或是一些学术理论也好，对你来讲，实际的体验是更重于那些数据的这样子。好了。那我们讲了那么多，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Sony 的 Bravia 9跟这个X9VL 前代的一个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异。那我必须要讲一下，就是说因为我的 X9VL 也是85寸的，在我的身后，那 Bravia 9也是85寸，所以我的画面相机不够让他们同时在左右去做同时的播放。所以我在录制这两台电视的时候，我要用一样的参数、一样的相机设定去拍，这样才会符合整个画面比较的算是这样比较才有意义。那也要跟大家讲一下说，为了我要让这个 Bravia 9的亮部的细节都要展现，所以你在看这个比较画面的时候，你会觉得哎、欸、X9VL 好像看起来比较暗，但我觉得这跟实际上的感受会有点落差、欸、但透过这个比较影片，你是可以知道说哎、欸、Bravia 9它在这些影片的哪些景象，它的素材是会比这个X9VL 亮的，就是那这次我们一样会加入这个伪色彩的一个比较的图案，让大家更方便说，如果你对我接下来拍的这个影像素材你不熟悉，没有关系，你透过这个伪色彩，你一样是可以去做判断的。那甚至你在你家里面，在你的手机上，你可以播放跟我一样的画面。那你在来到麦斯音响之后，你可以把你手机的画面跟电视的画面，还有你 YouTube 里面的比较段落去做一个实际的感受，你就知道今年的 Bravia 9进步在哪里了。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比较的片段吧。台阶不高，我要到一个大学，别走了。台阶不高。On y est presque. Donne-moi deux minutes. Terminé.그동안 고마웠어요. 과외해줘서.
꼭 좋은 의사 돼요. 무리지 안 봐요? 한인대생은 아니지만 그래도 국가고시엔 역시 청심환이죠. 다음 주가 임용고시더라고요. 이번엔 꼭 붙으라고. 그동안 고마웠어요. 과외해줘서. 꼭 좋은 의사 돼요. 우리 이제 안 봐요? I mean, the spot is still stable. We're feeling good. 8.8, 8.9, Mach 9. He's the fastest man alive. Dr. McHugh. Temperature's climbing. Your spot is still stable. We're feeling good. 8.8, 8.9, Mach 9. He's the fastest man alive. Dr. McHugh. 한인대생은 아니지만 그래도 국가고시엔 역시 청심환이죠. 다음 주가 임용고시더라고요. 이번엔 꼭 붙으라고. 그동안 고마웠어요. 과외해줘서. 꼭 좋은 의사 돼요. 우리 이제 안 봐요? Temperature's climbing. Your spot is still stable. We're feeling good. 8.8, 8.9, Mach 9. He's the fastest man alive. 那看完了这个 Bravia 9跟 X Jewel 这两台电视的比较之后，还要再另外聊一聊，就是说在去年我讲这个 X Jewel 以及 X 90L 的时候，我讲到说其实Sony 他们自家的 Soundbar 有一个叫 S Center 的功能嘛，就是可以让它电视的喇叭去搭配这个 Soundbar 喇叭去做协同的合作。但是呢，我讲说以去年的 X Jewel 其实以它的价位来讲，它的电视喇叭是比较不及格的，就是声音我觉得有点太过单薄，比较扁。那今年的Bravia 7跟 Bravia 9其实都有一个声音厚实度上大大的改进哦。那 Sony 更是讲说，他们在这个 Bravia 9上面首次加入了波速高音的喇叭吗？就是让它有天空声道加强的感觉。但是老实说，我现场有65寸的 Bravia 9跟85寸的 Bravia 9，在65寸上面，我对天空声道的感受是比较薄弱的。一直要到85寸，我觉得那个天空声道的方向感才比较明确。但简单说，我觉得今年的一个Bravia 9的电视喇叭是提升的非常多的。那就是当然它还是没办法去取代一个 Soundbar 产品，但是如果你有单独使用它的状况下，我觉得你看看新闻啊，
看看一些YouTube， 它还是堪用的。但是当然，如果你喜欢看电影的朋友，还是建议你要买入一个 Sony 的 Soundbar。那 Bravia 9，我觉得今年它整个看起来，我觉得这么讲，它跟 X9 有比较的话，它的确更多的，尤其是小范围的亮度提升的非常的大。但是我觉得它看起来亮度提升非常大之外，就像Sony 展示影片所提到的，就是它整个描绘物体的边界，像是你播放一些草丛啊、绿地啊，你会觉得它的那个就算是树叶的一些细节呢，呈现会比它以往的电视都来得好。然后再加上它亮度的提升，所以那个的确我能理解为什么很多人说Bravia 9是史上最好的 Sony 的 Mini LED 电视，因为它的确今年看起来我觉得它的锐利度，它的整个画面细节提升是非常多的这样。但是如果你问我说Bravia 9是不是就是 Mini LED 电视是不是整个就把 OLED 电视取代掉或者把它打败了，我对这答案其实是否定的。因为我觉得以目前来讲，Mini LED 电视跟 OLED 电视是完全不一样的产品，就是它呈现出来的画面风格本身就是不一样的。怎么讲呢？因为从 X9L 时代开始啊，我就跟这个A80L 到 Bravia 9跟这个 Bravia 8，我都有持续的做比较。像是我记得有一次很偶然，是我在看这个《黑暗荣耀》，它有一段在下棋的场景呢。那我就一直重复反复看那个画面，我最后就发现说，其实 Sony 它在整个 Mini LED 的机型啊，跟 OLED 的机型，它在呈现像是有一些尤其像我现在摄影的场景是有一个灯光打向我的脸嘛，尤其打向我侧脸的时候， Sony 在表现这个场景的时候，如果是它的 Mini LED 系列的电视，它会让我面部的这个亮度都比较均匀，然后都把它提亮。但如果像 OLED 的话，它就会强调这种光影的感受。就假如说你现在看到我的脸有不断的稍微在动角度的时候，你会感觉到其实有一个摄影的灯从某个方向去照向我的脸的。简单来讲，就是说，我觉得 OLED 对于这种光影的方向感，它的敏感度是比较高的，它的画面的那种整个画面的立体感是比较好。但 Mini LED 简单来讲，它是让整个画面去做提亮。那去让亮度更加的刺激，去针对你整个画面的那种高亮度的场景，它去达到一个前所未有刺激的感觉哦。所以本身我会说，这个就像是怎么讲，你就像菜一样嘛，有人喜欢吃泰国菜，有人喜欢吃越南菜，有人喜欢吃这个上海菜，它代表不同的口味。那谁弱谁赢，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主观的问题啊。所以坦白说，我觉得从今年的 Bravia 9来看，我觉得 OLED 电视其实还是有它的一个存在的必要性的。但坦白说，我觉得以我个人的感想，就是 OLED 电视给你的是一个更真实的感受，但是 Mini LED 电视它更像一个美丽的画，那它也可以带给你一个前所未有的体验。所以我就建议大家，就是可以来到我们麦斯音响来看一下 Sony 他们今年这个 Bravia 9旗舰的 Mini LED 电视到底有多好看。好啦，那我是 Alan， 这次的Bravia 9开箱到这边，有任何想听的想看都可以在我们 YouTube 留言区底下留言哦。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